大家好，今次去观塘吃三式午餐，分别是港式、台式和日式。第一站来到观塘骏业街，到这间港式冰室吃午餐，就叫个午餐试试。先来一碗例汤，红萝卜猪肉汤，好足料够清甜。这个是照烧鸡扒薯菜，58元。鸡扒够大块够厚身，外皮少少香脆，肉质算滑，可以接受。酱汁味道偏甜味，椰菜够淋，好吃的。个焗薯比较小，薯仔够淋够绵滑，加了啲千岛酱，好味。一样的价钱又可以配意粉，加了少少酸甜的番茄再捞意粉，好味。意粉都爽弹。午餐包热饮，热奶茶、热柠水，正常味道。总结，这个照烧鸡扒午餐是合格的。跟着继续在观塘骏业街，到这间台式食店吃午餐，这里是用 QR code 自己用手机落单。这个是盐酥鸡扒、古早味卤肉饭和小食，65元。卤肉饭好大碗，它肉碎瘦肉比较多，好少肥肉，调味够香。豆腐略为干硬了一点，没什么味道，普通了一点。卤水蛋够滑，白饭软熟，捞埋嗰啲卤肉碎一起吃，好味。这个盐酥鸡扒好大块，炸得香脆，里面的鸡肉蒜滑，够咸香味。小食是蒜蓉青瓜，好爽的，少少蒜香酸辣味。午餐送热饮，冻饮加3元，这杯冻柠茶正常味道。总结，这个盐酥鸡卤肉饭除了个豆腐普通了一点之外，整体都是好吃的。今次最后来到观塘红桃道大号码那边，即是翠屏河近丽港城的方向，到这间日式居酒屋吃午餐。他们有几款午餐可以选，又是用 QR code 自己手机落单，点了一些食物试试。这个是和风蚬肉乌冬，76元，午餐包主食、小食和饮品，有好多只细蚬，蚬肉鲜甜，乌冬爽滑有弹性，好吃。还有很多爽脆的昆布，酱油汤底，少少咸香味。这碗是日式叉烧乌冬，78元。叉烧半肥瘦，又淋又滑，乌冬又是一样的，不再讲。好浓的猪骨汤底，够香。这碗是金汤花胶鸡乌冬，88元。花胶都爽滑，乌冬又是一样，鸡肉就普通了一点。今
金汤是很浓的鸡汤，有咸鲜香味，啲汤跟埋乌冬一起吃好味。到小食呢、這个是红酒烩牛舌，牛脷非常淋身，带少少红酒的香甜味。这个是牛油鸡翼，面皮酥脆，里面的鸡肉够滑。这个是炸南瓜薯饼，外皮香脆，里面的南瓜蓉绵滑香甜。饮品有樽装汽水、冻柚子蜜，正常味道。冻饮是不用加钱。总结这间居酒屋的午餐，食物的质素和味道都挺好，价钱合理，最重要是不收加一。喜欢这个频道影片就请我订阅和按钮钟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就食住咁多先，多谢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